今天来介绍我的录音装置。麦克风上次介绍过，是桌上型全指向麦克风，型号是 M2。因为上次收音不好，跟很小声，还有杂音，就买了新音效卡试试。型号是 SA160的 USB 音效卡。目前的声音也是麦克风加上音效卡所录制的。YouTube 刚成立，不想花费太多金钱，这两个设备加起来，麦克风跟音效卡不到500元，所以我觉得价格来说还可以。目前先